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3月初3，诗篇108篇30到40安尼讲：上主啊，我要伫万民中感谢你，伫咧帮中唱歌称赞你。你的慈爱比天较悬，你的信实透到穹苍。三甲来祈祷，慈爱比天悬，信实透到穹苍的天边，愿感谢你。主啊，你是创造的主，你创造天，天顶的天，甲天顶的万象，佮创造地，甲地上的万物，海，甲海中所有的。你赏赐生命予万物，主啊，今仔有活开的，拢是伫你的手来创造，一切所有，拢要因为你的慈爱来存在。主啊，因为你有极大的怜悯甲疼痛，我们因为你的疼来活。主啊，愿活的每一时每一刻，拢要献上阮的懊恼甲感谢。主啊，我们伫万民中感谢你，伫咧帮中唱歌称赞你，因为你的慈爱比天较悬，你的信实透到穹苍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